也有趣，但这里足够精彩。大家好，这里是侃球爷。休赛期的布鲁克林篮网不声不响拿下了米尔斯、米尔萨普、阿尔德里奇和詹姆斯·约翰逊，还用首轮27号秀淘来了卡梅隆·托马斯，现已经是夏季联赛 MVP。 球队走了丁威迪和杰夫·格林有些许影响，小乔丹和迈克尔·詹姆斯离开影响不大，而篮网总经理肖恩·马克思几记妙手提升了篮网，从联盟脱颖而出，俨然成了休赛期大赢家。上赛季篮网送走一群极战力球员，以零换整交易来哈登，打造了令人闻风丧胆的三巨头。尽管伤兵满营，三巨头合体没几场，篮网依然打出联盟第一的进攻效率。篮网已经掌握了重攻时代篮球的奥义密码，三巨头天生为空间篮球而生，杜兰特是历史级别的无死角超级得分手，甚至能把无空间打成有空间投篮，欧文是顶尖的攻坚尖刀，是历史级别的二当家，哈登是顶尖的控场者，是肉装战术手册。球队还拥有格里芬、布朗、克拉克斯顿、杰夫格林、乔哈里斯等不错的球员，篮网可以打快攻转换，可以打早期进攻，还可以压下节奏打阵地战，有了哈登一切皆有可能。篮网三巨头都具备错位点名能力，既能打挡拆又能打单打，天赋惊人，进攻方面美如罗夫。上赛季的篮网防守端缺少悍将，总体防守不太好，但季后赛针对性防守做得不错，防守效率达到 190.3， 联盟第四。篮网不敢用小乔丹和克拉克斯顿等内线，内线依赖格里芬，把布朗也拉去当中锋，为此篮网打造了一套快速机动防守策略，无限换防是基础，这是成装自德安东尼和哈登火箭时代的做法，同时又划分好区域，上线掐三分，下线由格里芬回收护框，杜兰特内外扫荡。而篮网季后赛对手是凯尔特人和雄鹿，这两队的进攻体系不大好看，依赖单打和推转换，首轮防守端掐防塔图姆，再加上高难度进攻硬解淘汰了绿军。次轮篮网以格里芬回缩降速放字母哥突破，让字母哥打不出转换进攻，效果还行，一度2-0领先雄鹿。不过上赛季篮网有致命的缺陷，三巨头外人员轮换不足，加上那时教练能力欠佳，不敢用人，球队只能依靠短轮换过度使用主力，季后赛更搞出了7人轮换，杜兰特伤停大半赛季，欧文也有伤，铁人哈登被直透的伤病复发。东半决欧文伤停后，季五杜兰特打满，狂砍49分、17板、10助攻，季七几乎打满，哈登带着二级拉伤强行复出，坚持作战，上场时间长，然而有心无力，篮网最终被雄鹿淘汰。哈登以一记无力回天的马踏飞燕造犯规，为篮网奏响了悲壮的挽歌。另外，球队防守整体差，那时临场指挥蹩脚，亦是篮网的缺陷。据网以，布鲁克林篮网新赛季重整旗鼓，再次起航。米尔斯加盟是篮网的强心针，这位马刺培养出来的大心脏球员是敢打敢投的神经刀。2014总决赛靠着几记三分送走了不可一世的热火，夺得总冠军。他现在已经老化了，组织一般般，得分不稳，但依然是澳大利亚国家队的绝对核心。他在哈登和欧文休息时能持球，还能提供投射火力，这相对于季后赛跌到谷底的射手乔哈里斯无异于九逢甘露。此外，夏季联赛得分如砍瓜切菜一般的托马斯也会得到一些机会，这是后卫线的补强。总之，持球手的增多对篮网裨益多多，篮网具备持球能力的就有哈登、欧文、杜兰特、格里芬和米尔斯，如果教练调教得当，篮网完全可以打出一套多点进攻的体系。上赛季的进攻体系如此单调，火力已经如此凶猛，进攻端是否能创造再次升级，正是那时的大课题。锋线和内线的补强更为重要，米尔萨普索要高薪不得后选择了篮网以求争冠，这位新龙爵士队培养出来的锋线硬汉，在联盟跌打爬滚多年，靠的硬朗的攻防球风。他本是布泽尔身边的小弟，布泽尔由于伤病多淡出联盟后来到 CBA， 现在已退役，米尔萨普依然抢手。布泽尔季后赛遇到加索尔和邓肯时因身高不足畏畏缩缩，以致攻防被爆，米尔萨普在稚嫩时期就敢于向加索尔和邓肯挑战，对阵炙手可热的热火时贡献了一个荷雷吉主乐时刻，和麦蒂时期齐名的米尔萨普时刻。他到老鹰后和蒂格、神农架、詹姆斯、卡洛尔、霍福德、科沃尔组成五人组，在东部叱咤风云。在掘金，他是约基奇的带刀护卫，帮约基奇弥补防守端的漏洞。米尔萨普见过大场面，能打4和5号位，
对篮网无异于雪中送炭。他能提供中远距离火力，还有一定的单打能力，利于空间篮球开展。而防守时，他硬朗的对抗可以解放格里芬，让格里芬把才华播撒在进攻上。篮网同时引进了双能锋詹姆斯·约翰逊，他有一定的组织能力，不过投篮不佳，防守硬朗，球风硬朗凶残，是斗殴大师，能作为布鲁斯·布朗的备份，杰夫·格林的替代存在。篮网队锋线充足，避免了上赛季杜兰特和格里芬替补不足、上场时间过长、防守压力过大的问题。而阿尔德里奇的回援则使篮网更上一层楼。阿尔德里奇曾是开拓者当家球星，此后加盟了圣安东尼奥马刺，成为马刺的当家球星。可惜马刺两代双德组合均碌碌无为，阿德逐渐老去，防守下滑了。上赛季他离开马刺加盟篮网，追逐冠军梦，不料天公不作美，因为检测出心脏病问题，遗憾退役。好在休赛期他终于得到医学许可，重新回篮网。他可以提供稳定的中投，升级空间篮球，为欧文攻城拔寨提供清晨的马路。篮网队拥有米尔斯，可以提升球队的持球火力点。拥有米尔斯、米尔萨普、阿尔德里奇，使得球队火力更猛，而空间升级，三巨头更加游刃有余，进攻端全面提升，无需多言。防守端，米尔萨普和詹姆斯·约翰逊在锋线位置的拱位，解放了杜兰特和格里芬机动性极强的无限换防，将使篮网防守有机会升至联盟中流水平。当然，篮网存在一定的隐患，其一是球员的伤病隐患。杜兰特在跟腱断裂后创造了医学奇迹，生龙活虎了一个赛季，是否能够延续？欧文和格里芬生涯一直伤病不断，哈登上赛季被用废了，下赛季如何合理轮休，避免伤病问题，是纳什教练的重中之重。米尔斯提供了轮换的多选项，但终归还得依赖纳什的调整。其二是纳什教练的水平，上赛季后段纳什逐渐有了一些进步，季后赛排兵布阵颇有亮点，淘汰绿军2-0领先雄鹿，有他执教的功。但作为主教练的他仍有明显的缺点，执教上他是程咬金全上阵，就那三板斧，过度使用主力是他的招牌，他的临场指挥非常蹩脚，不叫暂停是他的黑点。下赛季如何用满级后开发团队攻防，增长轮换，做好临场指挥，将是他的重大考验。总之，篮网将是厉兵秣马，向队史第一个总冠军重逢。其实篮网在 ABA 时代有过两个冠军，分别是74年、76年，让我们满怀期待的高呼5个字吧，新赛季快来。好了，今天的精彩内容就先到这里，喜欢的小伙伴们记得点赞订阅，我是侃球爷，我们下期再见。